各位小金创 Plus 所有的观众朋友晚安，在今天连续几堂课之后，我们特别邀请到日本产经新闻台北支局长石柏明夫来看看这一场总统大选。有人说这场总统大选进入倒数79天，才刚刚登场而已，因为国民党昨天在初选，蓝白合要不要合，国民党出来讲话了，柯文哲也出来讲话了，而这场总统大选才刚刚开始，这是因为中国也出手了，是这样子吗？石柏老师在脸书当中特别提到是好像开始猪羊变色，因为呢，他说他看到有一些民进党人在这两天，尤其过去24小时两段影片，一个赵天麟影片跟郑文灿的影片一释放出之后呢，士气十分的低迷，甚至垂头丧气。而在野党，尤其是国民党，尤其是民众党，显得士气大振，每个人差点好像差点要放鞭炮，都兴高采烈哦。中国一方面也在出手调查富士康时，郭台铭参选总统的几率似乎变得更低了。侯友宜松口说愿意接受柯侯配，好蓝白。白合的可能性在升高，同时出现了赵天麟立委跟中国女子的亲密照片，包括了行政院副院长的郑文灿。十几年前，应该是在2011年，等于12年前，又是短衬衫又是长衬衫的影片互相交错，突然间被爆料了。整个大选让绿营方面似乎，真的是乱了手脚了。我们请石柏老师帮我们做解析。老师晚安。主持人好，大家好。您的感觉是？我觉得这是很典型的中国的做事的方法了。这个怎么说呢？像这种事情的话，就是说用这个桃色问题来就是打压这个别人的话，这是中国是最常这个常用的手段。在日本和中国的交往史上，出现过非常非常多这样的事情。有一个，比如说日本有个前首相叫桥本龙太郎。桥本龙太郎他是很喜欢登山，然后呢也很喜欢中国。他在年轻的时候呢，去登山，去中国的西藏去登山的时候呢，中国派了一个当时卫生部的官员，女性官员陪着他，然后就是两个人关系很好，后来可能发展成男女朋友的关系了。但是过了很多年以后，桥本龙太当上了首相，当上了首相之后，他去参拜靖国神社，这是中国最不愿意看到的。于是说，当时他写给这个女性的情书就被日本的杂志曝光。然后还有一些照片，然后这个女性的先生去到日本的法院去告桥本龙太破坏家庭，这些事情之后，桥本龙太从此再也不敢提靖国神社之事了。这是很明显的中国的女性问题把日本的首相就是做掉的一个例子了。另外一个是2004年的时候，这也是个非常有名的事件，这叫上海总领事馆事件，就是有一个日本的外交官。他在中国，他是负责电信官，他是发电报的工作的。他在上海的夜店里面认识一个中国的女孩子，然后呢，两个变成男女朋友之后，中国呢就把这个女孩子本人和他弟弟，抓起来，然后呢通过，然后把这女孩子放出来，然后威胁让这个日本的外交官拿出很多大使馆的内部情报交出来。然后后来这个外交官要调走的时候，中国去要挟他说，让他把日本的那个电报的密码本拿出来。这个电信官他如果不拿出来，可能要对这个女孩子不利，或者是他根本不能离不开中国。最后呢，这个人上吊自杀了。所以说这件事情当时引起日本非常非常大的轰动。所以我们看到，这方面的在日本其实有很多政治人物都有这方面的经验了。那么我们看到，比如说这个赵天麟，他这张照片嘛，基本上我们看到所有的照片都是这个女孩子把手伸起来自拍的方式，自拍，这是自拍，那么自拍的就是说，这个女孩子很积极在拍照片，这基本上都是这女孩子手伸出来的嘛，也是自拍，这也是自拍，这也是。那么也就是说，这张照片，我想这种照片，对，这也是哦，全部都是这种照片的话，不是一个随处发给别人的照片嘛？对，一般这种照片的拥有者就两个人，这本人或者赵天麟。可是赵天麟不可能不知道他在自拍，不过也很正常。你都已经亲密至此的话，但赵天麟如果拍个照片留个纪念有到的话，他也不会到处乱传嘛。对，那如果说这个女孩这个照片在哪，一定在女孩子手机里边嘛。那么现在传出来这么多的话，就这个女孩子传给别人了嘛？对，那我觉得这是个蛮奇怪的事情嘛，一般的人不愿意把这种事情拿给别人看嘛。那么也就是说，按照我过去的采访中国的很多年的经验，就是也许他们两个刚刚认识的时候，这个女孩子是一个普通的女孩子，没有任何背景，
但是说一旦他成为赵天莹的女朋友的话，中国的国家安全部啊，什么公安部各方面的情报机关一定会把这个女孩子接触，然后把她发展成自己的这个人员，或者是在编的，或者是协力者，已经全面吸收她，全面吸收她，然后就让她去探知各方面民进党内部消息或者台湾的政策。这个是我觉得应该是没有例外的，在因为我刚才讲到那个中国的和日本的外交官交往那个中国女孩子，中国把他弟弟抓起来了，就是说他弟弟什么非法经营啊，可能被判无期徒刑，用这种方式，用家人要挟的话，不得不就范嘛。哦，你刚刚提到日本驻上海领事馆这个外交官，对对对，他认识当地一个上海的女孩子，所以这个上海女孩子显然一开始应该也不是中国所吸收的，对对对对对，所以这个女孩子后来家属你说什么，都是被受到威胁。对，因为这女孩子她在夜店工作嘛，就是陪酒的一个女孩子，这女孩子应该她当然是也没有受过专业的训练，也不可能是中国国家安全部什么的人员嘛，但是说中国。当他发现中国这个女孩子跟日本这个外交官变成男女朋友，后来真是住在一起的时候，中国就马上就去找这个女孩子谈话。然后这女孩子的弟弟呢，是应该是安徽省到上海去打工的，去开一家小店，然后中国就说你弟弟非法经营嘛，就把他抓起来了嘛，然后就逼着说，如果说你不配合的话，那我就判无期徒刑啊，把你弟弟判重刑嘛。就这种用威胁家人的方式，这是中国最常用的方法。所以说赵天莹这个女朋友的话，我想中国对台湾的工作不可能把这么好的事情，这么大的机会放过去嘛。所以说我觉得这整个这一套操作下来，这是中国，就是说等于说这些照片的底片一定在中国手里。那么中国手里这都是好几年前的照片嘛。为什么这个时候放出来？我觉得这个时候放出来的话，所以我为什么说中国，我觉得如果是台湾的国民党绝对忍不住，一定早就拿出来了。对，这个时候我觉得它的效果是什么呢？就是说民进党这段时间一直在打马文君，但是打马文君案就是最大的是泄密嘛，对，泄密，但是慢慢这个案清楚了之后，我们看到马文君虽然是泄密了，虽然寄给韩国，但是马文君呢，他主要是军火掮客嘛，他主要是为了赚钱嘛，因为他跟他是另外一家军火商，这个韩国军火商不是跟他有关，他是想赚钱的目的嘛。其实这个目的就是打到这里去，其实有点打不下去了，打不下去了。但是已经抓到他证据，他也承认，他的确把资料给韩国的韩国在台湾代表处，让这些工程师相关人员回到韩国之后被逮捕，所以成举几率，你认为他最主要是军火上的前科，想要赚，想要赚钱嘛？但是作为结果，当时危害到台湾的国家利益了，但是他是想到赚钱的目的。但是马文君这个案，如果今后再有几个选举选下去的话，马文君不退选，一定会伤害到很多国民党的立委嘛。因为很多国民党一直在听马文君嘛，说泄密嘛，对，那以后选举打开之后就说，啊，你那泄密怎么回事？这个对我国民党还伤害很大。但是如果说现在赵天莹案曝光，赵天莹也是国防外交委员会的，是另外一个，他对手不是韩国，直接是中国嘛，他跟他最亲密的人是中国的，那么如果还有可能是有中国的国安背景的，那你到底有没有泄密？这一点的话，当赵天莹被扣上这个帽子之后，所有马文君立刻免疫，那么今后在选举两个多月时间内，任何人再去打马文君的话，民进党不敢说了，马上当场回嘴啊，那赵天莹怎么样？你赵天莹是不是要不要出来交代一下？马文君已经交代清楚了，两个全部都移送国安单位调查，有没有泄密啊？应该一视同仁啊。是，但至少打马文君都没有力道了嘛，炮火就不可能那么猛烈了。会利用这机会让国安单位也好好查马文君，也没什么不好。但是你形同就是马文君力道的确就削弱很多。对，就是作为选战的一个武器的话，这支炮火就哑火了嘛，就打不下去了嘛。所以说，我觉得让马文君也免疫，让今后这下边的国民党立委比较好选，是这个赵天莹案最大的意义了。那么其实我觉得这个爆出来之后，怎么说呢？能不能波及到总统大选很难说，但是至少这个民进党的道德高点就没有了嘛，所以说这个杀伤力是非常非常大的。一般的民众对民进党的要求标准会比国民党或甚至民众党来得高。对，所以说这个问题。那么关于刚才讲的郑文灿副院长这个事，当然他本人否认了，那么既然我们也不知道，但是说把这两个，就是说2011年在澳门的旅馆里面的影像，对，谁有这个影像一定是中国。
对不对？不管是真的还是假的，是至少是放在中国手里，这国民党不可能有啊。你认为在2011年，今天郑文灿的3点声明当中？他似乎因为昨天第一时间，我觉得是身为一个行政院副院长郑文灿在这个危机处理当中一个很大的疏失。如果昨天公布了4段影片，其中有这段影片，他说影片已经时代久远了，已经模糊了，而且经过剪接，希望外界不要多加臆测，所以他等于有点没有否认，所以大家就想当然把这一段，好，到第二段，这个看起来是一个在酒店决断的大门口被拍到了，有一前一后。可是我曾经让观众看，这里头是有破绽的，这穿短袖对不对？对，他的 polo 衫是扎进去的。如果是同一个场景的话，同样都是郑文灿，这个时候已经变成什么？他的衣服没有扎进去，而且是什么？看起来是穿长袖的。对，怎么可能这个场景？可是他要告诉大家，他跟这个女孩子，你看这个女孩子看起来。两张场景，留长头发，穿白色的这一个无袖的这一个洋装，看起来是同一个人。对，那郑文灿在昨天他说这个影像呢有点时代久远模糊了，经过了剪接，我们看到这个是动态的一个影片哈，他20-30秒当中从两个人从这个地方走过来，然后似乎往这个房间走进去。没有告诉我们是几月几号哪一个年份刻意被遮掉了，一般的监视器画面应该都还是可以看出时间，告诉我们是晚上11:44:30。那接下来另外一段动态的影片呢，就呈现是这个时间表，我们看到凌晨17:09，所以前后大约你要看起来11:44，这边看起来就30-40分钟的样子。OK， 16，大概有33分钟，哦，31-32分钟的时间。他今天的澄清告诉大家，饭店中这个影像人不是他本人。对，不是他本人。我觉得这个有可能是假的，因为你觉得这有可能是假的？因为什么？这个挡住了嘛？就是郑文灿是公众人物嘛？如果说这个有具体的日期的话，当天他在台北有活动的话，这就是假的了嘛？哦，那么所以说很容易反驳，对对对，这对很容易反驳嘛。所以说他把这个挡住的话，让就是我觉得郑文灿那个时候2011年的话，也算一公众人物嘛。对，他每天的出席很可能在媒体会报道出来，是很容易查证的。所以这个挡住的话，有点此地无银三百两的意思。但是说真真假假，就是郑文灿讲的，他否定这段影片不是他嘛？对，那么也就是说，这个但事实上这段影片又看不出什么所以然。对对对，因为你可以看出来，如果你真的是同行的话，这样的距离是有点违反常理的。对，礼貌上你一定会稍微等待，甚至让女士为优先。你说从这段影片看出这两个有什么关系，然后再加一段影片，一个类似郑文灿的，想把这样的一个移花接木把它连接在一起，这是有可能的。但是说我是如果是中国出手的话，它并不是新华社发布嘛，它是通过这种地下渠道传过来的。不管是真真假假的话，它会让你造成恐慌。另外一个呢，就是说，这么多照片，赵天林和这个同时出现，这也就是说赵天林是真的嘛，他本人也承认了嘛。对，那这个是真的，这个呢，大家自然而然认为可能是真的了，是另外一桩。对对对，所以说在这种方面，这种操纵的手法、时机拿捏的分寸，我觉得都是非常重要的。就是如果说这次是中国出手的话，那很可能他还会有后手嘛。就是说一般的媒体也是嘛，就是说他会有几个炸弹不会同时爆出来，他是一颗一颗爆出来的嘛。所以说我觉得这一点的话，就是说总统大选现在中国出手之后进入一个新的一个 stage 舞台了，在这个舞台上会和过去完全不一样。那么我想今后可能民进党被挨打非常被动的局面应该今后还会有很多的。你认为这个套路很明显就是中国出手？中国出手，说真的，他布的线哈，一个是在2011年澳门的场景，一个是2018年，这个张琴这个女孩子来到台湾，以医美健检的名义，然后赵天麟的有台商身份的这个助理啊，经过帮他背书，然后去九份玩，之后还看到在2011年，那时候赵天麟具有立委的身份了，我记得应该是具有立委身，2011年嘛，但是3年吧，应该还没有啊。那就是2012年 ，OK，等于他具有立委身份之前，那个时候在民进党中央党部中国事务部，中国事务部担任主任的时候呢，他们两个曾经同游日本东京，爱情摩天轮就在那个时候的，所以我觉得那个时候会同游东京，代表感情已经
已经升华到一个阶段了，所以他们认识时间应该是非常非常的久，然后导致有一张一张女孩子的照片，然后你看到从这一连串里头，可是我觉得今天郑文灿他是不是，我不知道这个幕僚有没有提供给他讯息，后来紧接着又抛出第二波的一个照片，我想那个制作人可以帮我查一下，郑文灿现在决定要控告这个粉专侧翼，他到底是哪一个粉专侧翼？我想要精准的一个名字，因为这个粉专侧翼，我们看到消息来源非常重要。第一个，我必须要对一周刊哈，一周刊这一次在抛出这个赵天麟事件，我们还是作为一个媒体人给予你肯定。赵天麟的确也认了，然后也退选了。身为一个媒体人，面对这样子一个事情，你在一个公平正义的原则之下抛出这个独家新闻，是值得喝彩的。我觉得对民进党支持，对民进党讲，这都好事。不对的事情，甚至不应该再继续参选，你面临到退选都是应该的，你应该严厉谴责。但是我现在查出这一个郑文灿的一个消息来源，郑文灿决定要控告这一个侧翼粉专，那侧翼粉专后续的第二波，你看又丢出一个女孩子，如果你看这个又变长袖了，跟他原本第一时间的这个女孩子看起来，女孩子穿的都是同样一个白色的长头发，同一个女孩子，可是不同的照片跟影像，女孩子的身形跟外貌跟服装是一样的，但她不一样，这时候变衬衫了，就是一个长袖的，那这个真的是郑文灿吗？这真的郑文灿吗？尤其这里头有两张照片，这两张照片里头还有熊抱的照片，而且很多人说郑文灿2011年的时候要比现在瘦得多嘛，这个体型是现在的体型嘛？2011年的时候郑文灿要很瘦，就是2011年是不是？对对对，十几年郑文灿要很瘦。胖周瑜的那个时候还没有开始被蔡英文喊出来吗？对，那个时候他只是桃园市的什么？2011年，桃园市党部主委。对，还是基本还很瘦的。胖周瑜是在第一次2014年他参选桃园市长的时候。对，然后因为我在我昨天在脸书上我也稍微评论了这件事情吧，很多人贴出他2011年的照片，确实是很瘦的，是很瘦的，对对对，不是这个体型的，所以他自己搞不清楚吗？我也觉得很奇怪啊，所以说年代久远，12年前让你措手不及。搞不清楚这个是我，所以他自己都搞不清楚是不是他。对，所以说我觉得怎么说呢，这只是真真假假的把这方面暴露出来，如果是中共的话，那很可能还有后手，也许呢郑文灿，因为郑文灿这次没有出来选举，他应该不是对方主打的对象啊，说不定这作为铺垫，还会今后还有新的炸弹来爆炸。所以说我觉得现在我其实我觉得民进党啊，我这次也吃了一惊，就是像赵天麟这样的就是完全没有警戒心嘛，是，就是说怎么说呢，其实日本的政治人物要比他小心的，比他民进党小心的多了，日本多少年跟中国打交道，我觉得民进党多年打交道是国民党嘛，国民党比共产党弱多了，所以说他觉得国民党太轻松了，所以说很多地方没有警惕。那么中共产党比如说像郑文灿2011年，我们不管是真是假嘛，但是说中国都会留下来，就是说你哪怕是一个桃园市的党部主委，不是什么大人物，但是中国都会留下来。这次马英九今年4月份去中国的时候，在重庆中国给他送了一套他的父母的资料，他的父亲和母亲在当年在重庆都是20多岁的时候，80多年前的像中国都给他父亲写的文章，然后他们当时的照片都给他弄成一个册子，交给马英九作为礼物。80年前的资料，80年前，而且那个时候马英九的父母根本就是一般人嘛，也不是什么大人物嘛，所以中国的这个资料收集的能力，而且他们能放多大的这个年代久远，而且他们会在最关键的时候拿出来用，所以说我们这样，他要是想打赵天麟的话，赵天麟选过多少次选举了嘛？是。以前都不打，对，但是在最关键的时候，没错，对，你从2011年跟这名张琴女子就到日本东京去玩了，对，2016年她以医美名义也来了，对，这里头你历经过多次的立委选举，尤其到2018年，那因为我等一下请教你，这一次因为她在第六选区，同党有一个被认为比较台派的哈，就是郭背宏，过去民视电视公司的董事长郭背宏，你跟郭背宏最近也有接触，那今天赖清德也在民进党中常会当中也讲话了，我们看到
我们先讲一下2018年，你观众你记不记得2018年那个氛围？2018年六月份，刚好这名女子六月份嘛，对不对？这名女子呢来到台湾，那赵天麟也曾经做陪她到九份去走一走，去玩一玩。2018年的时候，刚好在进行民进党内的初选，那个时候如火如荼，有陈菊所支持刘世芳，包括了英系的。陈其迈那个时候，赵天麟属于谢长廷的人马，谢系人马，他也参选其中。他的那个时候，我们看到2018年3月1号，我们定调出新新闻，当时呢，高雄、深圳双城论坛只是敲门砖，赵天麟提出的诉求是目标成为亚太最友善中继站。所以那个时候呢，有激进党的人士就在批评他。你看，在2018年2月23号，激进党批评亲中撕广告，赵天麟说误解，愿意沟通。这是因为他日前在报纸刊登全版广告，表示为了拼高雄经济，将推动高雄、深圳的双城论坛，引发激进党的强烈反弹。今天公开批评赵天麟亲中，并且撕裂广告上的开放之路标题，呼吁市民拒绝支持赵天麟。哎，这个是他当时在参选党内初选的时候，我们看到陆陆续续有这样的一个言论。你，我不知道你的观察，他真的吗？也真的受到这名女子影响，真的有被渗透吗？对，我觉得这就是，当然说这个需要他自己来讲清楚。对，但是说按照一般论的话，如果身边有一个关系这么亲密的，而且又不能公开的关系的话，受到的影响的可能性是很大的嘛。嗯，就是说等于说这个女孩子，我不知道他们具体的交往情况，但是说长得很漂亮的女孩子跟他招之即来挥之即去，或到日本去见面，来台湾去见面，嗯，也不要钱也不要名分，那是不是有什么另外有所图，我们不清楚。但是如果说他在某方面政策方面受到了女孩子影响的话，我觉得我建议现在都说出来，把这个女孩子的关系全部说出来的话，因为这些也许在他们今天的这个怎么说呢，会对自己有所伤害，但是说我想对今后对台湾社会的时候一个很大的一个警示。毕竟今后中国会用各种各样的这个招数来对台湾进行渗透，特别是这种美人计的方式啊，这是一个最古典的方式了。那么怎么说呢，它是一个非常不小心的，但是说我觉得很可能在这方面，因为赵天麟我过去看到他的论述是一个非常本土价值的一个政治人物嘛，是啊，所以说突然之间有冒出一些亲中言论的话，嗯，有一点不协调嘛，逻辑上有一点都不拢的感觉了，那是不是受到影响？我觉得这些我们大家应该是去思考的。您跟郭碧红接触，他自己愿意特别挑选在高雄第六选区跟赵天麟竞争，他怎么跟你说的？为什么他做这样的选择？当时我记得他就说，他说在高雄的民进党的立委之中也有一些其实并不是本土的，而是很亲中的。然后呢，他认为就是赵天麟是一个在这个台湾的本土民进党立委中是一个相对亲中的，当然其理由就是这些言论而已嘛。所以说我觉得现在这些事情的话，有很多事情可能需要这个赵委员解释得更清楚，我觉得这样才能够让支持者完全抛去疑虑，把事情说清楚的话，我觉得也是很重要的事情。是，这个就像这石板老师在讲哈，好像在这个上围棋当中下到一半哈，对方现在换人了，然后上来一个高手，只走几步之后，领先的局势马上就被逆转了。这在这种总统大选里头，因为本来是自己牵着对方的鼻子在走，因为过去民进党在整个主导整个态势当中是非常非常清楚，国民党甚至民众党是处于弱势。那现在呢？现在变成了对方牵着自己的鼻子，所以你认为赖清德的因应包括相关的干部里头，他们怎么因应这个态势？在今天我看民进党的中常会里头，赖清德也有一番他的一个论述，你觉得怎么因应这个态势呢？我觉得就是说过去说的这半年大家都说在躺着选嘛，因为这个对手太弱了嘛，四个候选人只有自己长得像个正常人嘛，剩下的都有各种各样的问题，所以说基本上觉得赢打得太轻松了嘛。但是说某种意义上我觉得可能是对岸觉得，当然作为对岸最大的意义是希望把在野势力整合成一个人嘛，让他们自己整合半年的话，越整合越乱嘛，所以不得不这个大哥出手嘛，强制整合嘛。那我觉得整合里面就是说
你该退选的退选，该这个凑在一起凑在一起的话，当然能不能整合我不好说嘛，至少大哥出手以后马上形势就不一样了。是，您觉得国民党包括了民众党最近面临到这两个绯闻照片的影片，真的有特别的一个士气高昂，甚至兴高采烈吗？当然你有感受到吗？我当然这几天我看到很多的国民党的群组，就是全面放鞭炮，全面放鞭炮，大家觉得终于找到反击的机会了。所以说怎么说呢？这属于一个危机处理嘛。另外一个，他民进党的支持者对民进党的要求是非常非常严格的，那么国民党的支持者对国民党的要求，或者在野党的时候要求就是只要能下架民进党就可以嘛，你是什么样的人，你做哪些坏事基本上都没有关系。所以说这是一个我觉得也是台湾的一个民主的一个特色嘛，在这方面民进党如果犯错误的话，对民进党的伤害是非常非常大的。是，的确哈，台湾选民我相信对于国民党的要求，民众的要求跟民进党的要求相形之下，对民进党要求是比较高的。可是如果某种程度的立委自己在个人的言行方面已经是误入歧途了，坦诚认错退选这是应该的。重点是说如果这个背后中国女子的婚外情在宣布退选同时也知道这里头可能有所谓的认知作战，那么选民可以看清楚这里背后的一些原则吗？今天我看赖清德在民进党中常会他们提到，就是说他们不会为了国会过半或保住任何一席的立委牺牲原则。他也认为说在高雄第六选区的一个补提名应该越快越好。赖清德的看法是说，民进党在不同的阶段所提出每一个议题都是国家进步的砖块，除了凝聚民众的一个共识之外，也一起打造进步的国家，一点一滴都是在改变人民的生活。那么政党的价值都是由一块一块的砖块累积而来的。他希望呢，民进党可以成为台湾长治久安、坚定稳定的一个支柱。虽然民进党一直强调，赖清德强调，我们不怕别人啊用污泥涂墙，但我们必须戒慎恐惧，不要因为问题。千万不要让这个问题是由内部而起，所以相关的公职人员跟常委必须大家莫忘初衷。好，由这个态势里头呢，我觉得看得出来，那赖清德莫忘责任跟社会期待的同时呢，民进党从政党员如果说你的行为不符合社会期待的话，党中央必定要严明党纪。这一场选举对台湾的重要性不只是总统要当选，国会更要过半。你怎么看赖清德今天的这番谈话呢？不会为了国会要过半或保住任何一席的立委牺牲党的原则，你怎么看呢？当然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正确的态度了，就是说民进党他要追求进步的价值，同时但是我更想说的是，这场选举是整个对台湾的一个民主保卫战啊。因为民主，所谓民主就是这个拥有投票权的每一个人，他们通过自己的判断然后去投出自己神圣的一票。但是说现在台湾的民选举靠这种外部的力量给你带风向，给你有各种各样的就是说制造舆论、制造方向，然后深深的介入你的选举。那么我觉得这个如果说他们成功了，那就说明台湾民主是失败了嘛。那台湾民主失败，那当有什么样的将来在等待台湾？我觉得这是一个细思极恐的一个方式。那我觉得台湾每个台湾的这个有权人，这个有投票权的人都应该想清楚，就是说我觉得这种对民主的介入其实是对台湾最大的伤害。是，谢谢石板老师哈。那观众朋友，你们可以也许大家可以互相了解一下，现在郑文灿决定要控告，就是散播这个消息，他认为移花接木，而且借由一些似是而非的一些新闻里头，有强烈的影射的效应，让他去扩大，包括了刻意把这个监视器里头的日期给遮蔽之后呢，他认为这是要混淆视听。所以这个粉专他控告这个叫 NEST 逆袭，他推出了包括一连串的郑文灿跟一名身穿一袭白色洋装的长发妙龄女子出入饭店的画面。不过具体的日期你再看一下，当他去遮蔽同时，郑文灿认为请不要任意去影射，他也决定要提告
他说这里面的影中人不是他，已经决定要去提告了。选民对于这一场选举进入最后七十天，可以看清楚真相吗？我觉得捍卫自由、捍卫真相的同时呢，不要忘了靠自己，靠自己。影片、人事、实地物，靠谁来还原呢？当然靠自己。请郑文灿副院长好好的想一想，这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情节？包括了赵天麟，好好的想一想，这些自拍的照片为什么会瞬间引爆开来？如果这是在2011年跟2018年，你到底陷入了一个什么样的场景？该道歉、该退选、该谴责，毫无疑问。问题是这场选举如果有外力介选的话，可以让老大哥在背后继续操控了民主政治吗？谢谢石板老师。我们接下来要带石板老师带我们所了解的是富士康被查，重点是在哪里呢？中国出手了吗？郭台铭即将要宣布退选吗？持续锁定小军台湾 Plus， 谢谢石板老师。